大家好，相信很多花友养的杜鹃花现在已经是开花满枝头，但是也有花友的杜鹃花可能像我这一颗一样，现在这个花苞开始慢慢的长大。那么这个时候如果说有这种问题的话呢，我们要及时的处理，就是像我这一颗一样，也就是一颗杜鹃花当中呢只有一两朵花是打开的，那么像这种情况的呢，我们要赶紧给它掰掉，因为如果说我们不掰掉的话呢，就很容易导致呢这个花开得不统一，而且呢它会争夺很多养分，让这个小的花苞呢这个养分跟不上，就会出现这个花没有同时开放，影响到观赏。那么同时我们要给它增加光照，因为这个时候的杜鹃花这个花蕾开始变得慢慢的长大，需要的光合作用会比较多，如果说这个时候呢光合作用不够，那么就会影响到它开花的品质，所以要适当的给它光照。同时呢我们要给它增加磷钾肥，这个时候给它施肥的话一定要是薄肥，因为这段时间如果说施农肥把握不好，很容易导致肥害，让这个花苞提前凋落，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个磷酸二氢钾按照1:1200的比例兑水给它浇灌就可以了，大概10到15天左右用一次就完全足够了。平时的话呢我都建议大家用1:800到1:1000的比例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薄肥，所以大家的杜鹃花出现这种状况的话呢一定要做好这些方面。好了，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